各位同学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探讨光的反射。光的反射，反射英文就是 reflection、okay? 光会反弹。我们来看一看啊，光沿着直线传播的时候，当它遇到一个物体，那么就会从物体弹回来，这个就是光的反射。诶，光的反射它的意思就是光，当光传到两种不同介质的交界面时，光的传播方向产生改变而回到原来介质的现象。这个如果看字面的话好像不太容易明白，不要紧，等一下我们看看几个例子。我们能看见物体是因为光照射在物体的上面，然后物体的表面将光反射到我们的眼睛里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例子啊，就是刚才这一个啊，好像很难明白的，但是我们先看这个例子啊。好，我们现在要看这个书本，我当作这个房间里面是漆黑一片的，我们一点东西都看不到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没有光线，所以我们必须要开这个灯。当我们开灯的时候呢，这个灯照射在这个书的时候，这个书就是不同的介质了。OK， 它到这个物体的时候，它就会把这个光线反射到我们的眼睛里面，所以我们的眼睛才可以看得见书本。这个其实就是一个反射的现象，大家明白吗？好，我们继续。当光线物体的表面性质将会影响光反射的方式。Okay? 就是说光如果照射在不同的表面的时候，它会产生不同啊，会影响它反射的这个方式。怎样才能够看到呢？我们从这个射线图射线图就可以拿来显示这个光反射的情况。第一个表面是平滑的，比如说这个平滑的表面。第二个表面粗糙，比如说是木板啊，或者是这个白油路啦、洋灰路面啊，这个是比较粗的这个表面。大家来看，当这个平滑的表面呢，光线反射到它们的时候呢，它出来反射上来的射线图有看到吗？每一个都是有规律的啊，每一个都是有规律的，我们叫做有规律啊。光线照射到表面平滑的物体时，将会有规律性的朝相同的方向反射，就是像这样的射线图，每一条都是规律的。OK， 这个反射能力好的物体就是平滑的物体，比如说镜子、铝箔、不锈钢之类。接下来我们来看这个表面粗糙的表面啊。那么当光线照射到这个表面粗糙的表面的时候，它会有怎样的射线图？大家看到吗？光从同样的方向照射过来，但是它到了这个粗糙的表面的时候呢，你有看到反射的情况吗？它是四面八方的，所以我们称这个射线图反射出来的光线是没有规律的，或者是无规律的。光线照射到表面粗糙不平的物体的时候，那么就会朝四面八方的反射，有看到吗？所以我们这个叫做无规律的反射，无规律啊。那么反射能力较差的这些粗糙的物体，比如说木头、树头、树木、石头、衣服等啊。接下来我们再看继续啊。好，光的反射到底有什么用途？其实在我们日常生活中呢，有很多情况是光的反射可能大家没有察觉到。那么这边有几个例子我们可以来看一看啊。好，反射的妙用就是反射的好处，在我们日常生活上到底有什么地方可以用到这个反射。好，大家来看湖面的倒影和大楼玻璃墙面的影像，就是光反射的现象。有时候你站在这个湖面的时候啊，或者是河面河水的时候啊，平静的那个水啊，那么你会看到自己的影像在那个湖面那边，那么其实这个就是
反射了，因为那个光线呢照射在湖面上，因为湖面如果它是静止的话，它是一个很平滑的一个表面，所以这个光线呢就会透过这个湖呢反射到你的眼睛，所以你可以看到自己的影像在那个湖面那边。其实这个就是反射的一个现象。好，人们也应用了光的反射的原理来创造一些用具啦，来解决生活上的难题，比如说镜子，我们可以在镜子看到自己，这就是反射的一个原理。那个光照射在镜子上面呢，再反射到你眼睛呢，你就可以看到自己的样子了。好，接下来父母亲的车辆旁边是不是有一个后视镜啊，我们叫 side mirror， OK， 或者是倒后镜。那么就可以，这个的好处呢就是让父母亲可以在不用转头的情况下，他可以看到在车子后面的情况或者在旁边的情况。诶，接下来我们来看口腔镜。我相信大家都有这个经验哦，去这个牙医这边哦，牙医会帮你检查牙齿，他就会拿这个口腔镜，所以他就不需要探头进去看你的牙齿里面的情况，而且这个牙医也很难看得见。OK， 所以他只有靠这个用具。这个口腔镜呢就是有好像一面镜子在这边，所以他可以看到你牙齿内侧里面的情况。OK， 还有这个潜水艇 submarine， 所以他靠这个东西呢，所以他也是一个反射的原理。它将那个光线反射的物相透过里面的反射镜，那么可以传到这个人员里面的眼睛，所以它可以看到外面在海上面的情况。Okay， 潜望镜啊，记得潜望镜。好，反光衣也是，我们看到警察叔叔啊，或者是有时候我们要安全，我们这些摩托骑士啊，他们都会穿上这个反光的衣服。Okay， 或者有一些我们看到路牌啦，在晚间的时候我们看到车子的灯照到这个路牌啊，或者这个反光衣呢，就会看到亮亮的这个灯光，其实它不会自己发光的，而是那个车辆的灯照射在这个反光体，所以那个光线会反射回我们自己的眼睛，所以会让我们容易察觉这些人的出现。反光罩，像有些人的灯它上面有一个好像镜面这样的，所以它就会可以使到这个增加这个光线的这个照射度，会使到整个房间啊或者是课室啊会比较亮一些。还有这个就是凸面镜啊，那个镜子是凸出来的弯曲的，所以我们看到有一些在一些狭窄的路口啦，我们都会看到路的旁边会有这个凸面镜，或者在一些杂货店啊，在超级市场啦，他们的角落那边都会有这面凸面镜，所以这个凸面镜呢是可以让我们看见拐弯处行驶的车辆，所以也是在这个很难看到的拐弯处那个车子的景象，那么会透过这个凸面镜呢会传到我们的眼睛，所以这个全部都是在我们日常生活中有使用到的光反射的这个原理。好，第一个我们提到的光沿着直线传播，这个是一个光的科学原理。那么光会反射也是其中一个科学原理。好，今天光的反射就到此，谢谢大家。